哎呀妈，知道。啊？吹风扇太热。做饭了？煮了？没煮呢，煮两鸡蛋，切香菜。啥？我那个。嗯。香菜、葱，柿子，黄瓜。吹风扇太热。那个你坐地下就行了，你别坐着。带好，闻上香。今天我妈煮冷面啊，这天太热了，吃点冷面。黄瓜、柿子啊。黄瓜是鸡蛋。鸡蛋、香菜。嗯。那汁儿拿出来了吗？没有啊。汁儿冻着呢是吧？呀，可是咋忘了？我拿去，我放。专用的汁儿啊，冷面汁儿。呀，这不动啊？不动，先搁这会儿吧。完，那不动啊？啊？那不动啊，那汁儿没动。没动啊？嗯。那合适。那煮完了正好凉完往一倒。够了。斟点水。斟点水。哦。凉水呀？凉水呗。水给斟上啊。对，还有冰块呢里边。一会儿再搁点冰块。你吃什么呀？冷面配料啊。是。是。回心治肚疼的。啊？回心治寒的。嗯。哪天呀？一个吧。呀，这个不能吃了，全叫我。妈。还一个。这么些呢？糟啊！皮筋儿的。这玩意是啥做的？啊，挺好抻的，泡好了。泡开了。泡开了。啊？搁开水一烫咋的？一烫就好了。这嘎达就瞅咱们那北京的房子。这个那个的。应该买个望远镜哈。望远镜，望远镜能瞅着你丫子还行。这高倍数咋的啊？你都能瞅着？你看多真亮。要能瞅你丫干啥去了还行。在那嘎整扩音器，在家喊话。你说可是不少，我说一煮就没有了。收一盆去哈。下锅捞上冷面。也这玩意儿是下锅就捞出来。不是。你说了，我得放点凉水。好，煮2、3分钟吧。倒吧。来，给我筷子。省大劲儿，快。烫一下呢？嗯。要不我烫一下就行了，它就是凉乎。冷面吧，就得冷点儿。你给我吃正宗冷面啊？给你端着带冰碴，那水。那这个搁冰箱里头搁着了。也那水都镇冰碴了。特意这么整的。这玩意儿还挺结实的呢。哎呀。这冷面之前应该带点汁儿。这儿调好了啊。好。这得使大碗呢。大碗。这怎么跟皮筋？煮烂了吧？行。那头搁那这屋做啥呢？你做啥呢？我问你。吃饭了？你这汤是不多呀？吃喝这汤呢。哎。怎么样呢？这儿？真要呢。嗯。我没有把那呢，他搁俩。那2个呢？我没有呢。那你咋搁俩玩意儿？这瓜带我拿吗？这是有点啥？多高啊？你做的都不得劲儿。
喝点汤。哎呀，咋样？酸甜酸甜的。哎呀，真凉快啊！痛快。